这有点不大寂寞了呢，可能还一天也不早给我擦呀，还得我自己动手啊。主任呢？开饭了。你干啥去了？我踢球去了。踢球去了？你心咋这么大呢？饭点不给我做饭，你踢球是不是不想干了？主任，你看你又冤枉我，我不踢球，我能研发出新食物给你吃吗？咋上赛场找灵感去了？那对呗。找着啥呢？主任，你看球啥形状的？圆的呗。球搁啥踢？搁脚呗。别说，你还挺尖的，主任呢。不尖能给你当主任吗？你看这个，主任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啥形状的？圆的。这也是我搁脚揣过出来的。你搁脚揣出多买的？你放心吧，主任，我消杀都做好了，我这个消毒杀菌一蒸的，你就放心吃就完了。啊，又煮上传人方，2袋盐，直接抹脚上。你2年都不洗脚，那能好使吗？你放心就完了，主任。再一个，我这脚抹完盐揣过完，你看味儿有了，小蛋也有了，一举多得啊！对身体有益的钙镁离子、有益物质全融入这里了。那对呗。你在哪儿揣过的？搁食堂地下。食堂地下揣完，这大热天我能吃吗？不坏了吗？那不能，揣过完我就给你放冷库了，冷库又揣过一宿。那不冷啊？把你不冻坏了吗？你看我多用心吧，主任。是啊。关键是他妈的我进去我出不来了，也不知道谁呀。我揣过完我寻搁冷库里吧，他妈不知道谁搁外面把冷库门给我锁上了，这他妈给我冻的太冷了，没招了，我接着揣过吧，揣过一宿。啊，这回事啊！马上我都要热泪盈眶了。实际的话，不知道谁把门给你关上了，是吧？怎么冻死你呢？哎，又没咋地儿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我们厂口号是什么？工作要干好，饭菜不能少。主任说的对，必须得吃的，够吃。滚出去！他妈给我气的，我寻思对我他妈挺用心呢，给冷库揣我，怕他妈整坏了，为我好，这整来整去他妈把别人给他锁里头了，这不冻死我！哎呀，天天气的，一个他陪伴我能消气儿。哎呀，天天吧，老规矩啊，3口青菜不能少。不辣。酸，压哈脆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不是，咱中国足球臭的，这啥时候能踢出世界？球啊，国足们呐，学学我吧，拿出我这精神，早就冲出世界了。你别说，呀，刚脑瓜子了。别说，真有点正常的脚味儿啊！我估计传统方式杀菌呢，应该是好使，是吧？明天吃啥呀？